大家好，我阿东，这位我的老客户廖帅。哎，大家好。2005年的 Focus 2.0S， 你开了几年？我开了10年有了。我真的觉得我的客人哈，让我又爱又恨。为什么？这个第二条钱都赚不到，你知道吗？通常都是开一开之后直接换新车。但是我觉得你的车的，我觉得品质都很好啦。OK 了，好。对啊，所以就开蛮久的。对，没有让你绕亏就对了。没有。终于肯换车。对，我可以换车，我换车。你大家分享一下，你现在下一台换什么车？下一台换手排的车，市面上手排车不多啦。手排轻油电，对，然后又有 ACC， 好有趣哦。对。其实真的是蛮开心的啊，就是卖了车之后可以当这么多年的朋友，蛮欣慰的。好，赖老板说他有一个故事想要跟大家分享，我们来去看看是什么故事。据说非常的惨烈。对，踩得到地耶。拍谁啊？哈，这个椅子当初是根据我的身材去量的。你踩得到地，我踩不到。在这边先祝大家2022年新年快乐，出门都不会中钉，路边都有停车格。出门哈，这个车子不会抓水温啊，也不会爆水箱。你今麦是咧搞我假的对吧？我客杯啊都等水讲。哦，对吼，你这憋气呢吼，今仔日佫一个比你较可怜的。拆成这个样子，大家应该都心里有数。但是他这个故事呢，非常的离奇。等一下我们再跟大家说。首先，我在社团的部分看到有一位感觉像老司机的车主啊，新车买来，在他的保杆的里面贴了一片像纱窗一样的铁网，为了要挡石头。你有什么想法？如果像纱窗是真的太细了啦，他也许可以考虑把目数放大一点。这个东西会影响到你的水排撞风的效率，就很像我们开在高速公路上，如果你不小心被一片塑胶袋然后薄膜贴在你的前保的时候，记得赶快路边停车把它拿下来。但有的太小，他不见得看得到啊。对啦，但是这都是意外啊，意外，一切都是意外。因为它不撞风的话啦，你的水箱跟风扇它几乎是吸不到风啊。这些东西好像刚整理过，对不对？对，这车主大概在1个月前才整理好这部车。这车主当初来的时候，他有交代我说，车上有些东西他换过了，比如类似像水箱啊、线组啊这类，所以我们就不需要再更换。水箱是在之前就换了，哦是，而且听说是在南部换的。交车之后哈，他入港来回又开了2趟，是，其实都没有问题，而且回来检查过也都没有发现什么大状况。但是他在最后一趟载着丈母娘回北部的时候，在彰化爆了水箱。水箱不是刚换？水箱他说刚换啊，而且我检查它的水道里面其实很干净啊。它从水箱盖的下围这边直接炸开，这边都是对，有没有？这边都炸开了。这个折合点这边，你看这个位置已经都跑掉了，它水就直接这样子大面积的往外喷，所以它在来的时候，它的引擎上盖全部都是水。不是刚换而已，怎么就裂开了？水箱虽然有分正副厂啦，但副厂的厂牌非常多，其实这是要慎选的啦。你车主要求不换正厂，基本上我还是要求裕隆的车一定要是型快件啊。他们现在有一些过保的车，就是时间比较长的车，他们会有一个材料的供应来源是对外的，这要怎么认？还是找包装上面，保养厂当然就是它的操守问题咯。当然每个水箱的价位落差其实都有。这哪一排的？我们可以讲吗？这个好，算了好了。看起来应该是水箱材料的瑕疵。这很衰我想说我都换新品他的意思是说，他大概是在2年内更换的东西。水箱不是一咖都可以用个8年7年的？8年7年我们不敢讲啦，因为预防性更换的东西，我都会建议，如果超过5年一定要换掉啦。我相信他在出这个事情之前，一定有看到水温灯。在高速公路开车，有很多人会忽略这件事。只要你有察觉，它有在飘，就是真的停路边，你宁可坐计程车，拖吊车的钱不要省，不然就会像这一台车一样，这个全部重来，而且会比原本的更麻烦。拖吊车3000块，什么3000块？他从彰化推回来花了8500块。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它到底哪些地方受损了，真的很大条。引擎的部分呢，我们刚刚就讲了，它因为拉了水温之后也没有发觉，它一直开到熄火。后来我们就拆开来发现啊，
它的钢套已经融掉，有没有？真的已经融掉了，表层都已经剥离了，这是最严重的状况了啦。原则上还是请那个弹钢厂啦，把钢套退出来，再打新的钢套上去。之后要不要再车，要不要怎么样？我觉得这个我会问车主的啦。可以顺便升级嘛，扩钢。对。但是这个原则上预算上可能会落差很大啦。其实它现在烧掉的这六颗活塞是新的，钢套融掉，所以导致它有一些巴利亚跑出来，然后把活塞给弄到 key 感了。哦，就是它在运转的时候，对，因为它把巴利亚在上面搅动了嘛，然后所以活塞环也都咬死了，有没有？都弹不出来了。对，再来就没压缩了嘛，车就自然就熄火了。是，哎呀，因为没压缩，另外原因是钢头嘛。我们这垫片当初都是新的啊，是，所以它现在都已经融掉啦。我们这个本来有3层，它现在已经粘住，拉不开了。你看它温度有多高？这就是气缸床垫片烧。对，这就是气缸床垫片。哎呀，整个都烧掉了，这个漆都剥掉了。这个还可以剥开，那个已经烧死剥不开。你看它温度有多高？要把白铁焊在一起，那个平面就一定会跑掉。用肉眼一定看不出来。哎，肉眼看不出来，但是这个是一定是跑掉的啦。到时候还要测漏吗？要啊，而且我们还要测看有没有裂掉，因为钢头高温有可能裂掉。钢头的部分我们就一定还是重来啦。只是说平面我们要看它落差多少，如果差太多的话，可能会影响这颗引擎组起来的压缩比。所以这颗钢头还能不能用，也要日后才知道。对，我们要去测过之后才知道了啦。其他的都还算 OK， 摸起来都没有明显的一些刮痕，所以他运气很好呢。他运气算好伤了这么重，结果这部分还好。对，因为它机油是新的嘛，刚整理好嘛。那你会建议他这个地方换新的吗？都拆了我就换掉了啦。也是啦，免得麻烦。但是如果我看过那种磨得更严重的，就像我们上次看到的。对，光活塞的高低最上时点就有差异了。有兴趣的朋友呢，可以往之前的翻哪一集我有点忘记了，抱歉。对，那个你在，就是你钢头拉起来的时候，你就很明显的看到它的活塞就是沉下去了。对，你每一缸你去转曲轴，你会发现每一缸的上时点会不一样，可能有某一缸特别低，因为这就是磨损塌下来，那就代表波丝已经被磨薄了，它才塌下来。如果你今天发现你的水温有上升，你有马上停车，那有可能就只是钢头的部分，这个平面可能就变形，然后导致那个压缩气体跑到水道，这个东西修起来其实就不算大事，就是坊间常见的就是冲体，对，气缸床垫片换掉，对，然后港呼一点的就把钢头侧漏做一做，对，凸轮轴、气门会有影响吗？凸轮轴只要稍微一点点公差变形，你就转不动。左钢头的那一些螺丝呢？螺丝一定要换掉，对，螺丝一定要，因为那是张力螺丝，你高温之后一定被拉长。我们在拆的时候也就发现了，其实螺丝都松了。那曲轴变形呢？变形的机会其实真的不大啦，因为它已经抓温度抓到熄火。对，曲轴变形的机会真的不大，除非你今天有到缩掉，就是缩掉，然后导致活塞推不动，然后甚至于到出怪手。如果我们以这颗 V6重建的话，大概又要再抓多少钱？你如果连钢套这样弄的话，花个5、6万块跑不掉。祝大家2022年开车都不会抓水温，好不好？不会爆水箱。我们明年见啊！等下真人的部分，我现在插一个欧系车师傅，你至少要能够独立作业。15年、17年之前的车，你要有碰过，要熟悉。讲话讲重点，待遇，见面谈，下期见，拜拜。我是要看他的能力。无菜，都开好呢。哎呀，这一定外顺，你知道？哎。